讲到这全台湾的大罢免，即马有传出着假连署，民进党立委柯志佳早起去到台北地检署告罢免团。另外，民进党立委黄捷也表示，有民众反映讲，伊家己的资料互摕去用，怀疑是国民党伫背后主导的。那这国民党高雄市党部主委关志温就讲，因的党部绝对无介入。 在律师陪同之下，民进党立委柯志佳20去台北地检署告发罢免团体涉嫌伪造文书、伪造印文书压罪，告诉法庭。柯志佳表示，接到民众陈情，明明无参加罢免，所收到罢免柯志佳的查询单发给和无名连署。以前在罢免黄捷的时候，也有类似就是国民党提供名册，所以当然我们也会怀疑是不是国民党有这个行为？那当然就是说，因为还没有确实的证据，我们也不能随便下定论。另外，同款是高雄的民进党立委黄捷，家己罢免风波也接到民众反映，互假冒连署，怀疑是国民党将告知外泄。 柯志恩出来说明是不是有主导，或者是提供了这一些名册来给罢免团体呢？黄捷应该尊重公民团体，一如民进党不断的强调尊重公民团体。国民党的市党部绝对没有介入这样的一个事件。 全台大罢免撤销，罢免国民党立委陈菊珍的国民团体，原本要伫选罢法使用具体的最后日19送行，却因为离第一阶段底限，也就73分无都达标，宣告失败。民团强调，追求和平无代表爱斗强。这个陈怡贞的这些网军，在网络上这些铺天盖地而来的攻击跟怒骂，这些都造成他们很大的一个心灵上的一个压力。金门人真是有智慧，因为金门人唾弃政党恶斗的这一种风气。针对那边连手修法加严选罢法，20正式生效，罢免无负身份证，命令5年以下刑责，也是100万罚金。民进党团去宪法法庭第3涉嫌申请书提出暂时处分。没有一个政党可以站在宪法的对立面。 蓝白终究要走入历史的风化炉，会化作一股青烟。1年前讲的话和现在讲的话都是一样。高检明基国会这款修法涉嫌结果为例，认为选罢法审查定数无正义，那顶摆违宪，这摆哪有无违宪的道理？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